一名维吾尔人在土耳其阿克特电视台的直播节目中讲话，描述了中国对东突厥斯坦维吾尔族的压迫。他的话令人心碎。居住在土耳其的维吾尔族阿布都热赫曼·萨图克在电话采访中说：“我相信中国受到了真主的惩罚，因为他对维吾尔人的压迫和虐待是前所未有的。我们曾在中国受到歧视，甚至在中国城市找不到酒店。现在中国及其人民面临着同样的悲剧。在世界任何地方，人们都不想与中国人打交道。中国人像我们以前一样被歧视。近日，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曾表示，任何力量都不能阻止中国的发展，但是现在他们受到了惩罚。”萨图克说，更糟糕的是，穆斯林世界对东突厥斯坦的迫害保持沉默，这是一个可悲的局面。在21世纪，人们登上了月球，但我们无法与东突厥斯坦的家人进行交流，而且我们必须给世人证明这是否属实。不要这样做，兄弟们。中共大量招收东突厥斯坦的维吾尔学生赴内地就学，对其进行全面汉化教育，使他们远离自己的宗教和文化。为了加快穆斯林汉化进程，中共每年有计划地招收大量维吾尔自治区的少数民族学生赴中国其他地区学习。这些学生不仅学费等一切费用全免，还有专人监管，并陪伴他们往返与东突厥斯坦和学校。韩东采访了中原省份某中学新疆内高班维吾尔学生以及他们的老师。目前该校有数百名维吾尔学生就读，这些学生享受优惠待遇的同时却失去了自由，面临失去民族身份的危险。另一方面，在社交媒体上分享的信息显示，目前有大量维吾尔学生被困在因新型冠状病毒疫情而被当局封闭的内地城市，他们不允许在寒假回家。中国武汉肺炎随即迅速蔓延，官方公布的确诊死亡案例不断增加，疫情丝毫没有受控圆和的迹象。中国官方发布统计数字，确诊病例超过28000人，死亡人数更达到563人，且仍持续攀升。中国武汉市一位携带新型冠状病毒的母亲分娩后，其婴儿在30个小时后被确诊感染新型冠状病毒。专家们指出，这可能是母婴垂直传播的例子，意味着在怀孕和分娩期间或之后由母亲传播给婴儿。另一方面，日本和香港2艘邮轮发现有感染病例，如何处理十分棘手。日本和香港各一艘邮轮上发现有新型冠状病毒感染者后，船上共约7000名游客和船务人员被隔离。日本邮轮钻石公主号在驶入横滨时，又有10人被确诊感染。日方称，船上人员被要求戴口罩，并待在舱内，吃饭时与他人保持2米距离。至此，日本国内确诊病例升至45例。在香港，一艘载有1800多名游客和1800多名船务人员的邮轮被采取隔离措施。最早公开武汉疫情的吹哨人李文亮医生因染上新型冠状病毒肺炎，于当地时间周4病逝。综合中国官方《环球时报》等报道，李文亮当时9时30分心跳停止。武汉市中心医院发布消息称，我医院眼科医生李文亮在抗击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工作中不幸感染，尽全力抢救无效，于2020年2月7日凌晨2点58分去世。李文亮是武汉市中心医院的一名眼科医生，因最早于2019年12月30日向外界发出防控预警，而被称为疫情吹哨人，但不久后他就被当地派出所因在互联网发布不实言论提出警示批评，公安局找到他，要求他签了训诫书，并对他提出严厉警告，训诫他如果不听从劝告和悔改，继续从事违法活动，将会受到法律制裁。
美国参议员当地时间5日下午先后否决了2项针对总统特朗普的弹劾条款，特朗普被判无罪，这意味着他不会被罢免。参议员当地时间5日下午表决了针对总统特朗普的弹劾案，以52票无罪对48票有罪和53票无罪对47票有罪，先后否决了滥用权力和妨碍国会2项弹劾条款。特朗普被判无罪。此前，美国众议院通过了滥用权力、妨碍国会调查2项特朗普弹劾条款。据悉，特朗普被曝2019年7月与乌克兰总统通电话时，以扣留向乌克兰提供的军事援助为威胁，要求他调查竞选对手民主党人拜登。